大官人者的囝，恁着将阳光开力归乎耶和华，归乎耶和华，着将耶和华名所应该得到的阳光归乎伊，用圣洁的砖塔敬拜耶和华。咱即卖要起立来吟诗学罗上帝。圣诗第52首，阳光归于圣父上帝，请会众起立来吟全首。请坐。咱即马三甲额头来祈祷。亲爱阿爸爸，阮的上帝，伫过去的日子中间，感谢你，当阮需要温暖的时阵，互阮有日头；土地需要收成的时阵，互阮降落雨水。当阮感觉足赤热的时阵，你互阮吹来清凉的秋风。你创造世上的一切，也供应阮日常生活的需要。阮众人今日会使来到圣殿敬拜学罗你，这已经是极大的恩典加祝福。阮要为着安尼来学罗你。求主赦免阮因为无闲来犯着的罪，互阮无因为生活丰富变做一种负担，也无因为阮无闲来推迟服侍的时间，也无因为阮拍拼来服侍，但是袂记得了，甲上重要的时间留互主来亲近主。求主赦免阮甲别人的争论的个性，愿意留一丝时间，听候别人的心思，去互主来调整改变，互主的听来满足，同齐归于主。求主赦免阮受金钱的迷惑，甲各种私欲、名声、地位的影响。受到无属于阮家己的物件来烦恼，互阮将心思意念用来追求主的旨意，也求主赦免阮
过这都带来的苦楚，互阮有能力拒绝纷争，避免带来拆裂的人际关系，明白天父你丰富。求主赦免阮容易会生气，无办法饶恕别人的过失。求主，互阮会使伫别人做毋对代志的面顶，看见你对阮也有同款的阻碍甲怜悯，叫背重担的阮会使透放得到自由，有搁较宽阔的心，享受主的喜乐，见证主的福音伫阮的心上得成。也求主，互阮看到别人欠缺时，便知影家己所领受的祝福是偌大。伫别人的需要面顶，看见家己的责任，阮忽然间明白，原来疼别人并毋是遐尼困难的代志，因为上帝你早早就伫阮心内面深深的所在安置了一座疼的城堡。主你百万年来供应阮常年教会宣教的需要，扩展阮的意向。超过阮所想所求的，有当时阮为头前看到侪侪困难，但是转头一看，便是侪侪恩典。当阮感觉亚线无力的时阵，阮来数算主的恩典，就会使互阮重新得到快乐。也求主施落医治伫阮有病痛、艰苦的兄弟的身上，也求主听阮心内忧伤的声，向你祈求的时，将阮苦涩的目屎化作甘甜的恩典。求主，互阮牧长、团契、小组、诗班加正会友，无过头承担。毋是主你要阮去承担的代志，求主感动阮，爱替圣工宣教来加行一里路，互大家有无推时的勇气，勇敢的承担，恢复阮每一个人起初甲主立约的热心，人人来传道，毋是使徒。不管是使徒，还是传福音的、做教师的、敬拜的、做同工的，拢照耶稣基督所让予大家恩赐来服侍，每一个做见证、合一的服侍。当阮相连教会宣教的事业体拄到重大决定的时，心内诚实顺服主的引带。无明白的问题，都合一求问圣神，一切所行认定主，深深倚靠。凡事照着感谢甲祈求，主决定会启示阮，赐阮济济新的生命伫阮的中间。今日洪秀清传道要带来信息，求主来圣化，互讲的、听的、服侍的。拢得到造就，成做阮宣教的帮助甲快乐。阮安尼祈祷无完全，即摆要用主教授阮的祈祷文来祈祷。
接下来，咱要来启用，启用文是第30篇，记载伫圣诗后面45页。咱即马要邀请黄昭胜小朋友来启咱会众大家来用。请咱三甲来启用。启用文30篇，箴言第8篇。我来启，请大家来用。智慧减无地叫，伊伫路边悬地的顶面，伫城门边，伫城门口。众人啊，我叫恁；讲公直的人啊，恁着会晓得通达的理。恁着听，因为我要讲极好的事。伫耶和华造化的起头。对永远对极起头，未有世界的大心，我已经受设立。大山未定着，小山未有的大心，已经是我。伊建立这个天，设伊权伫清恩的顶面。甲海定着界限，互水无跋过伊的命令。迄时我伫遐做师傅头，日日互伊欢喜，常常伫伊的面前快乐。恁这个囝，打着听探我，因为接受我的道路的，就有福气。听探我，日日伫我的门口底等。因为找着我的，就找着我命。得罪我的，是害家己的性命。咱即马要过来吟圣诗来学罗上帝。圣诗296首，耶稣召我来行天路，请会众起立来吟全首。我
会众请坐。今仔要来学乐，咱邀请到儿童合唱团来引带咱来学乐。第一首是来唱乐歌，第二首是耶稣超乎万名之名。
这水的天使的歌声，拢归荣耀予咱的爸上帝。接下来，咱要来共读上帝的话，记载伫以弗所书第4章第7节，搁有11到16节。现代中文译本是298页，台语汉语本伫221页。咱要邀请陶昌元小朋友来共读上帝的话。请咱三个来共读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以弗所书第4章第7节，以及11节到16节。新约以弗所书第4章第7节，以及11节到16节。台语汉译本第221页，现代中文译本第298页。第4章第7节安尼讲，总是用恩典，予咱逐人是照基督恩赐的分量。11节，伊所授予的有使徒，有先知，有传福音的，有牧师甲先生，为着要互信徒招庇，来做找因的工，去做基督的身体，直到咱众人伫性。以及把上帝的囝来合一，到成一个完全的人，到得到基督的充满，来成长迄般，要互咱要搁做囡仔，互大洋假使的风摇拽漂流，中着人的诡计，甲抹骗，直到互人查标的法事，是踮伫仁爱讲话真实。互咱伫万项渐渐大，到伫迄个最头的，就是基督。对伫伊全身结合连络，就是对100个三接应，照逐体该人的运动，直到身躯哪长大，伫仁爱家己去做。以上愿上帝祝福，囡仔听伊的话，搁去行的人。今日咱邀请到洪秀清传道，要带来上帝话信息，对成长到成熟，对成长到成熟，请咱用恭敬的心来领受。亲爱兄弟姊妹平安，真欢喜今仔日有看到这个儿童合唱团的囡仔来带咱做伙敬拜，佮帮咱做启用、看读经，因非常的认真，相信上帝已经欢喜因咱的陪伴。哈，咱三个做伙来祈祷。天阮的主耶稣，阮感谢你，
互我会当伫你的圣殿，搁再一摆来亲近你。主啊，阮知影，当阮每一摆亲近你，你就拢帮助阮脱离迄个歹。主，阮需要常常来听你的教导，阮才会当进入你丰盛的祝福内面。主啊，恳求你，互阮有勇气，当你光照阮的时，阮就愿意顺服来改变家己。主，愿阮每一个人拢对别人有责任。阮若好，别人才会当好；阮若无好势，别人嘛会受到阮的伤害。所以，主，阮恳求你来帮助阮每一个人，拢念伫个基督，拢有学习耶稣的款式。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今仔日是总会所定的教会教育奉献主日。教会教育事工奉献主日。讲到教育，咱每一个拢是捌受过教育的人，嘛拢享受伫个受教育即个方便内面。不管是咱学中文、英文、音乐，或者是电脑等等，这系拢带互咱生活的方便，嘛互咱生活甲真精彩。但是，当咱的心灵若受到创伤、无助的时，什么人会当帮助咱呢？这就是今仔日咱要看的重点，就是咱爱去做伫个上帝的话内面。咱今仔看到遮尔啊侪囡仔，实在是非常的互我感动，互我看到相连教会的未来。但是，这个未来是掌握伫咱遮个大人的手中。咱今仔若要种什么伫因的心上，因以后就会变做迄个形。我初初来到相连教会，嘛是为着囡仔的宗教教育来的。因为这个教会伊的儿童合唱团、幼稚组含国小组的主日学拢非常有名。我来无偌久，就开始做幼稚组的老师。我感觉我为着教会付出真侪时间、体力，但是时间一久，我发现成长上界大是我家己。咱嘛知影，囡仔的教育一定要对细汉开始做，而且是愈细汉开始是愈好。若无，咱若无将人捌耶和华的知识，互因知影，当因接触到个3C非常的趣味，或者是交到爱佚佗的朋友，因就袂想要过来教会啊。所以咱爱将认捌上帝这个知识，互因知影。当因若大汉的时阵，因无来教会，因真容易互世界该带去算命、卜卦、解运，这拢是非常无好的一个决定。所以有一本册伊安尼讲，教育这本册名叫《大恶的观念》。伊讲，只有教育会当互一个人对家己的观点、判断力有清醒、有自觉的认捌。只有教育会当互人讲清楚伊家己是有道理，表达的是有说服力。教育会当互人看清楚这个世界的面貌。教育会当互人真紧就会当精通各种的学问。教育从原本咱毋知影、无知的，改变做知影、明白。但是基督教信仰的教育，毋是敢停留伫头壳内底，知影讲有上帝存在。咱可以亲身去体验，伊安怎来引带咱人生的道路。一个囡仔一出世，老爸老母拢希袂当将上介好的互伊，互伊食上好、穿上好，安排各种的才艺，就是要栽培伊成做优秀的人才。但是这个过程是非常的辛苦。
当咱的囡仔伫咧学习中间挫折的时，是虾米人会当扶伊，搁再徛起来？搁有虾米人会当伫伊孤单无助的时，互伊开力？是虾米人会当了解伊伫咧学校，或者是出社会了后，受到一切委屈？这就是咱今仔日要学习的重点。社会会当互咱逐种的学问和教育，但是独独敬畏耶和华才是智慧的开端，嘛是财物的开端。何西阿书4章60讲：我的百姓因为无知来灭亡。咱对这个经济会当看见上帝对这个财物嘛非常的看重。但是不管咱学偌济学问，一切根基犹原是伫耶和华上帝开始。社会需要各种的人才，伫咱的教会嘛是需要各种的人才。我相信咱坐伫遮的每一位，拢是上帝按世界甲恁分别出来，嘛赐予恁各种无相款的恩赐。今仔日经文讲到有5种的恩赐。有使徒、先知、传福音、教师、甲牧师，这个拢是为着要起造教会。伫新约时代的现在，万民皆祭司，这个恩赐伫咱每一个人的身上，加加减减，拢有1项至2项，有的甚至是搁较济。但是这个恩赐，拢是上帝所赏赐予咱的。我嘛伫咱的教会有看到真侪人真热心招呼新朋友，有诶真会晓点点去关怀别人，有诶会晓弹琴，有诶会晓唱歌，有诶真介意读圣经，有诶真贤主者，有诶真贤治理教会，无相相款的恩赐，拢会当互基督的身体。就是咱的教会更较完整，各种的服侍，无分大小，拢非常的重要。更较重要的是，你服侍的时，你有忠心无？你有想要继续进步无？无论做啥物，咱拢爱谦卑学习的心，念伫耶稣基督，安尼是会互咱快乐。因为咱就知影，咱所有的服侍拢是做互主耶稣的。无论啥物的恩赐，咱既然毋是咱家己生出来的，嘛毋是咱家己教，咱就更较爱谦卑，将荣耀归互上帝。咱来细字，如果咱无将咱的信仰的中心抓正确，是耶稣基督，常常归荣耀互伊。咱就真容易含着讲，哦，这就是我实在是太高的，开始就用家己的才情、家己的经验去做真侪代志，造成了真侪的比较、竞争，甚至是怨妒。咱的设置，咱的服侍，咱所有一切拢是上帝予咱的。所以，咱就爱会晓去欣赏别人，毋好摕咱家己的骄去看袂起别人的含慢，因为别人嘛有上帝予伊的骄，是咱袂晓的。所以，咱也会当互相欣赏，咱就会当互咱的教会更较亲像是耶稣所喜爱的教会。一个成熟的基督徒，毋是讲看你信主有偌久，嘛毋是看你即摆是几岁，或者是你是毋是有做同工，这拢无绝对的关系。只是讲做同工会当互咱有较侪机会去操练，互咱会当较侪机会去成长，因为咱会去拄着真侪无相相款个性的人，价值观无共，就会造成了冲突、和误解。或者是意见若咧无相像的时，
你的心内非常的价格。你会当伫即个困境中，你选择看你要长大成熟，还是你要互伊成做你信仰上的大退步？咱爱常常保持一粒渴慕上帝的心。我相信伊一定会帮助咱度过一切的困难，进入一个更较宽的境界。亲像顶礼拜蔡牧师讲的阿伯拉罕迄年的独生囝以撒这个故事，这是一个非常痛苦的决定。因为咱老基督徒听这个故事，拢非常的熟。这个故事嘛有一个真好的结局，所以咱逐摆来读经的时，检查真简单，就安尼甲伊读过去。但是咱有想过无？当咱若真正拄着这个困难，爱做决定的时阵，当上帝要甲咱爱咱献祭时，我心内扪心自问：我献袂落去我的囝？有时阵甚至是金钱，或者是看电视的时间、看手机的时间，也是咱个人的趣味，一定要去爬山，一定要创啥物货。有当时要为着主来放杀，拢非常的困难。所以顶一礼拜的讲道，如果咱捌拄过迄种选择的痛苦，是毋是要做同工？是毋是要奉献1/10？或者是上帝已经有甲我感动啊？我到底敢要顺服？如果咱有拄着安尼的艰苦心，顶礼拜的讲道应该是对你更较深的体验。咱会当为着主放杀偌济咱家己的主权，或者是讲咱会当顺服上帝到什么程度？这跟咱认捌上帝有偌济是非常有关系，嘛跟咱听耶稣基督有偌济嘛真有关系。因为听是需要有行动。罗马书12章20讲，毋通甲即个世间相款，得用心智换心来变化家己，互你明白什么是上帝善良、通欢喜的旨意。经文甲咱讲，一旦咱若信主，咱就需要有改变。无信主以前，咱上大，我爱做啥物就做啥物，我会当处理所有的代志。但是咱若信主了后呢，上帝才是咱的老大，伊是咱的主，伊讲的才有算数。所以咱就要来知影，上帝到底伊是介意什么款？透过各种的训练，咱才会当渐渐入咱的上帝。咱会当参与伫教会的一寡服侍，无论是招待，或者是电梯同工、主日学、敬拜团、小组同工的服侍，拢非常的好。我特别要对打说咧无偌久的兄弟姊妹，或者是你今仔日第一摆来到上联教会的兄弟姊妹讲，你若无参加着小组、主日学、查经班，或者是各种的服侍，你会因为你真正无伴、孤单，渐渐你就袂爱来聚会。上帝常常利用各种的服侍，和教会生活，互咱会当捌一寡更较爱主的兄弟姊妹。咱嘛会当按因的心上学着因信仰的优点，嘛会当找着一寡含咱较讲会来的兄弟姊妹。参与伫一个服侍，是会当帮助咱的信仰对头壳一直到咱的心，是真正有体验着上帝确实搁活搁真伫咱的生命中。我嘛知影，这个服侍的过程有真侪人拢会受伤，嘛会真艰苦心。有时因甚至会互人甲伊讨厌、甲伊厌恶，甚至看无起因。但是这拢是耶稣活伫咱世界33冬的时，
伊宝贵的经验。咱若是伊的门徒，咱就爱体会耶稣所受的苦。若无咱传的道理，啥物人肯要信呢？除了咱参与遮的服侍，会当帮助咱，更较重要的，咱嘛爱参加各种装备的聚会，亲像查经班、主日学、祈祷会，遮个装备拢是为着要互咱超找着真理，互咱毋是干那头壳理性顶面来认捌上帝，咱该培养咱的灵性。因为约翰福音4章24节讲，上帝是灵，所以拜伊的爱用心灵和诚实来拜伊。等者我会讲一个最近的见证，透过读经、祈祷，会当帮助咱搁较侪认捌咱的上帝。相信嘛，认捌咱家己的人生和别人的人生。咱若每一年拢会当选择一个课程，慢慢啊读，咱的信仰才会有根基。咱认捌真理的事，若愈侪，咱就会当愈自由。咱就免烦恼讲，我是毋是有对一尊神明我无拜着？啊，我若无拜着伊，是毋是对伊真歹势？啊，伊毋知看我大细目，讲我拢有拜迄个无拜即个，来甲我处罚。种种的惊吓。当咱若信主，咱知影伊是创造宇宙的主宰的时，伫诗篇27篇第1节讲：耶和华是我的亮光，是我的拯救，我阁惊治罪咧。耶和华是我性命的保障，我惊治罪咧。兄弟姊妹，咱毋好互咱的信仰亲像一个囡仔，因为囡仔是无知的。常常会互魔鬼、撒旦甲咱欺骗，互咱伤害咱家己，互咱艰苦心，互咱行袂落去。甚至咱伤害家己了后，咱阁去伤害咱上界爱四边的人。上界第一好的就是全家来信主。如果全家拢信主的时，当一个人对经文未了解，提出来的时，就有另外一个人会当来解答，或者是大家做伙分享这个经文的意思。这是互人非常欢喜的一个代志。讲到上帝是一个灵，这件代志，伫顶礼拜，阮去病房、家护病房为一个兄弟洗礼。伊的姐姐甲我讲，伊的弟弟伫遐前一摆住院的时，拄着真恶担当的代志。伫遐病危的时阵，伊看到一群的魔鬼要来甲伊掠，伊就伫遐挣扎。尾仔耶稣出现，就甲遐个魔鬼讲：“这个人是我的。”所以魔鬼就安尼离开。这个兄弟果然伫迄摆拢按病房出来，无拍算伊即摆又搁化病，搁再进入家护病房。所以，伊的妈妈和伊的姐姐非常的烦恼，伊的灵魂还未得救。但是，咱对拄仔耶稣迄个应答，咱就知影耶稣已经算伊是伊的囡仔，因为这个兄弟伊捌来相连教会报名要洗礼，但是迄8堂课程里面，伊无完全的上了，所以伊落尾伊无法度洗礼。总是咱的主捌伫圣经讲，咱若喙认承认，心内承认，伊就知影咱是属于伊的。所以伫即个见证中，咱可以当看起什么是真理。所以要认捌耶稣基督即个信仰，用咱一世人实在拢无够额。咱阁还爱拍拼努力来超找真理。检查逐礼拜咧听道理，咱拢听甲拢真熟啊。但是咱是毋是有真正家行出来呢？咱是需要常常看一寡较爱主的兄弟姊妹做伙，你就会当听到因的一寡见证，
是安怎按苦难内底出来，或者是上帝是安怎来祝福因。最近一礼拜，咱教会办了2摆的个别式礼拜，送走2位我非常敬听的姊妹，因2个拢是少年的时，就失去丈夫，保翁婿夫妻，家己趁钱，饲2个囡仔大汉，拢是一男一女，佮传福音互真侪人，嘛真爱欢喜祈祷含读经，因为安尼妇人人因的生活是非常的辛苦，只有主耶稣会当帮助因。因不但是牵调即个信仰，佮将伊的囝儿拢带转来教会。上互我有一个鼓励，就是有一个姊妹伫伊要走的前2日，伊甲因厝里的人讲，耶稣来要带我去领奖。伊厝里的人讲，耶稣伫对，总是伊比一个所在，但是因看无，只有这个姊妹看有。这个见证，互我真大的鼓励。因为这个姊妹一生非常的辛苦，伊的后生甚至是为着受气上帝，是安那互因的厝遮尔啊困难，陪月真久的时间。妈妈用真多的祈祷、流目屎，将这个囡仔祈祷倒来教会，甚至伫教会做长老。这个姊妹嘛，带真侪伊的亲戚朋友，拢来到教会。诚做教会非常重要的同工，一直到即摆，还阁是同工。这2位我所听的姊妹，因实在拢值得上帝予伊的奖赏。讲到咱即摆现在的基督徒，普遍拢对圣经无够认捌，嘛无兴趣，所以伫咧面对困难挑战来的时阵，咱无法度用圣经来找出来咱的答案，但是读到圣经甲咱讲的，才是正确有望望的道路。所以当咱若找毋到答案，咱就会造成咱更较大的困境。所以我真望望咱逐个兄弟姊妹，拢会当认真来读圣经，并且真正落实伫咱的生活中间。安尼，咱才有法度按成长到成熟。今仔日礼拜中有真侪囡仔，因不但是别人的囡仔，嘛是咱的囡仔、咱的孙仔。因为伫上帝国内面，咱拢是一家人。咱毋是干那关心咱家己厝里的代志，咱嘛爱关心教会和兄弟姊妹。咱常常爱为因来祈祷。因为这囡仔以后要面对的人生平咱搁较长，咱来求上帝来保护因，伫这个过程中无拄着试探，无拄着凶恶。咱大人家己嘛是爱有一个好的行为，爱对上帝敬虔。因为咱所做、所行、所讲，伊拢看伫咧目睭底，因是即摆袂晓讲尔，或者是因毋敢讲尔。但是呢，10几冬后、20冬后，伊就会甲咱的一寡言行举止表现出来。所以咱即摆所讲所做，就亲像一粒粒的种子。咱所做拢压伫咱身躯边的人，特别是咱愈亲近的厝里的人，咱的种子是也愈侪。所以因生出来形就含咱愈相像，所以咱教会是一个群体，互相拢有责任。咱来对咱开始做起，求主帮助咱，互咱愿意按即时就开始讲主啊，如果你光照我，爱我安怎做，我就愿意顺服去做。最近我电话关怀一个70几岁的家己大的一个姊妹，
伊逐日就是弹琴、读圣经、整理厝里，含主耶稣讲话。伊虽然一个人大，但是伊的厝变甲真清气，伊的碗盘洗甲真清气。伊讲伊随时咧准备主耶稣来找伊，万一若有一日真正主耶稣来到因兜，伊真欢喜耶稣会介意伊为伊准备的遮的一切。会当讲伊即摆生活中心就是掠主耶稣做中心。我感受袂到伊有一点点仔惊吓，伊拢无，而且伊的心常常感恩。但是我还是真烦恼伊家己个大，因为伊捌跋倒过。我烦恼讲，万一伊若对一工个跋倒，或者是去上帝遐无人来通知教会，我就建议伊讲，是毋是你要找一个安养院，还是3支安养院？伊就甲我讲一个见证。伊讲伊的阿嬷伫伊过身的时，迄阵啊，即个姊妹已经伫国外咧读册，但是阿嬷无受到空间的限制，有缘入伊的梦，甲伊告别，然后飞去天顶。过无几工，伊厝里的人敲电话来，甲伊讲阿嬷伫伊做眠梦迄一日，已经去上帝遐，所以伊嘛要爱我放心，叫我毋免烦恼。伊若去上帝遐，伊一定会甲我讲。一个成熟的基督徒是喜乐的，是毋惊啥物的。不但是毋惊死，毋惊病痛，毋惊散，毋惊家己一个人，因为有主耶稣保护，有主耶稣陪伴。无论你即摆是几岁，你是毋是有结婚？你是毋是有囡仔？上路尾即条路，嘛是干那你家己爱一个人行。信仰即条道路嘛是相款。真侪时间是咱需要家己一个人靠法度成长、较成熟。一个成熟的基督徒是随时拢准备好势，要见上帝的面。活的时阵认真来活。等迄一天一到的时阵，就欢欢喜喜跟主耶稣做伙。因为咱若会当对圣经更加清楚，对未来永生更较有愿望的时阵，咱就愈袂惊。所以咱来对咱的圣经有更较侪认识。我欢迎大家伫即个周末，即个拜六9:40到下晡4点半，咱教会有全教会灵修会，是特别为大家准备的。伊的主题是要讲到旧约到新约中间有一段时间拢无记载，伫迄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代志？任何跟上帝有关系的，拢对咱来讲非常的重要。愿咱大家会当拨时间，伫即个拜六来参与着即场的盛会。咱若愈认识咱的上帝，咱就会亲像迄个姊妹，虽然一个，但是伊无惊吓；虽然一个，伊是欢喜的。愿上帝平安、堪喜乐，堪咱三角斗阵，咱做伙来祈祷。听完到永远的天父，阮实在是感谢你，感谢你照着你的话来洗清去你的教会，感谢你用你的话，搁再一摆来洗清阮每一个人，帮助阮教会是起坐伫你的话语顶面，帮助阮敬拜的是你，求你除去阮心中一切ทัก碍。互阮认真跑走头前的路站，互阮伫教会、伫厝里，拢会当成做囡仔好的款式。主啊，你将遐个囡仔放伫阮的教会，阮真正是感谢你，愿你互阮有迄个负担，常常为着遮个囡仔祈祷，因为遮个囡仔的未来，就是关系着因家己的好处，嘛关系着阮。主，阮真正是谦卑伫你的面头前，
恳求你来引带相连教会。安尼恳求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即马咱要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462首，上帝所赐活命的话，请会众起立来吟全首。会众请坐。伫奉献的大圣，我要代表相连教会来欢迎第届来教会新朋友。你若伫外口还未填留名卡，请你伫座位的面前有留名卡，你家填好。等下执事来收奉献的时，你到收奉献的执事，互阮有机会来甲你欢迎。咱即马要用奉献来接续咱的敬拜。
起立来做奉献的祈祷。亲爱的爸爸上帝，感谢你赐阮祝福，伫阮全体会友身上，互阮有够用的恩典。阮即摆要献上阮的时间、才能甲金钱做圣工的路用，求主甘纳分别为圣。阮安尼求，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会众请坐。即马咱要来邀请儿童主日学的各小组来献诗。伊要献3首诗，第一首是写人创造天甲地，第二首是感谢伊，第三首是生命的花蕊。
是犹太正世囝第二首耶稣听我，耶稣听我第三首主日学的学生。
好，谢谢儿童主日学幼稚组的小朋友跟老师哈，谢谢他们。咱即马要来进行报告，先掀开周报第5页，本周特别的事工。今日是总会所定的教会教育事工奉献主日。咱即礼拜中间第3场，中间特别阁有儿童合唱团甲儿童主日学好的各小组甲幼稚组小朋友来献诗。朋友王昭胜甲陶昌远小朋友哈，你们2位就站起来，我们给你谢谢好不好哈？谢谢你们。还好。谢谢，多谢恁的客人甲读经吼，加在有恁来读比我较好吼，感谢。呼吁兄弟甲共同为长老教会主日学的教育、甲门徒的培育、灵性的形成、甲生命的教育来关心大道奉献。第2点是特别的事工吼，咱的蔡宏文长老本来伫安养中心的执行长吼，退休了，继续担任总顾问2年，已经到本个月10月份初7届满退任。愿上帝祝福因厝的人。第3点，集体关怀本会会友林志坚兄弟的老母林高金安姊妹，伫10月初10暗后主怀，已经伫10月18入殓。个别礼拜，请兄弟关心大道。第3点，要恭喜本会会友王汉义兄弟。就是王文清弟兄甲叶静云姊妹夫妇的后生，要甲温佩瑜姊妹定伫11月初2过来这个拜六下晡3点半，伫本教会10楼礼拜堂举行结婚感恩礼拜。愿上帝施恩祝福这对新人甲因全家。第4点，全教会灵修会。大多团队已经有讲过，本周六早啊9点49到下晡4点半有全教会灵修会，地点伫10楼礼拜堂，讲师是蔡明伟牧师，请大家报名来参加。掀开周报第7页，第7页有洗礼证的造就班，要伫本个月10月27号就开始啊，然后。要即届洗礼兄弟请报名吼，伫10月27号第1届上课总共有6堂课吼，过来第4点强管福音查经班吼，福音查经是蔡牧师引出来吼，要为11月初5到11月初7开始，有3班啦吼。逐礼拜2早啊一班，拜2暗时一班，阁有拜4下晡一班，拢总一礼拜有3班吼，拢总有7堂吼，7堂课啦吼，请大家来报名参加。掀开周报第9页，遮有身体欠安的兄弟，总共有28位吼，请大家带到。咱即马要来请。传道来，甲咱欢迎来宾。两位兄弟平安。毋知今日敢有人第一摆来到遮，我先来念第一位吼。陈燕如姊妹嘛，欢迎你吼，伫咧即个所在。蛋姐，则请你去贵宾室，阮来甲你招待吼。欢迎你。第2位李世雄。对伫后壁哈，右后方向，欢迎你来阮教会这礼拜。阁一位李明生，李明生女士伫咧遐，欢迎你哦，欢迎你来阮教会。毋知阁有啥物人无欢迎到的？好，安尼，咱真欢喜，今仔日阁有。
朋友、新朋友，也是来咱教会同咱做伙做礼拜，实在是阮咱的福气吼。好，请坐伫新朋友隔壁的会友吼。礼拜了后，请甲伊招待去10楼的贵宾室吼，阮有机会来甲伊介绍吼，欢迎。接下来，咱即马要来吟祝福的诗，圣诗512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请会众起立来吟。主你的话，阮真愿意去学习。总是阮软正的事，求你赐阮快乐、含智慧，互阮会当担着你话语的甜蜜。愿天父上帝你的疼痛，耶稣基督救赎的恩惠，含圣神相通来指引阮，直到世界的末日。愿咱来恳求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名，阿门。请坐，阅读、写文、讲授、裁剪。